有件事情呢，我一直想告诉你，我在部队也一年多了，这一年多以来，我学到了很多，也经历了很多，所以我决定，我要一直留在部队。你想一辈子留在部队？ 好孩子，你呀，是我们张家的好后代，啊，好后代，爷爷就放心了，放心了，你叫大。 不浪宽，风吹稻花香凉啊，我家家。